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少爷兵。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影片是从零开始了解 UWC 公司。当你看完这个影片，你会了解到 UWC 公司的背景、核心业务以及最新的财务报表状况。此视频是由老虎集团赞助播出。UWC 公司成立于2018年3月，是一间投资控股公司，主要业务是经由子公司从事着制造精密钣金和组装服务，以及制造精密加工零件。UWC 的历史背景需要追溯回30年前的1990年8月下旬。当时公司的创办人兼总执行长拿督黄才荣与另一名合伙人刘继强共同创立了一间名为 Unique Wirecuts Sdn Bhd 的公司，并在槟城的松爱布佑一带租了一家商店，以经营线切割机的贸易业务。1992年 ，UWC 开始将业务扩展至模具制造业务和提供金属冲压服务，并在2年后进一步扩大了服务范围，把金属切割服务包括在内，以将公司的业务多元化。到了1997年 ，UWC 在槟城的 Bukit Minyak 成立了第一家制造工厂，并开始提供将金属零件组装到机架和外壳的分装服务。2000年7月 ，UWC 为了逐步转型为综合工程资源服务提供商，因此成立了 UWC Automation， 以从事精密机械的制造业务，例如精密机械零件、组件和配件的制造等等，从而开始涉足于半导体行业。2005年，公司为了响应半导体行业客户不断增长的需求，成立了 UWC Industrial 子公司，致力于为该行业的客户提供精密的钣金制造和增值组装服务。而为了保持竞争力，公司也不断的投资先进的机械和设备，使其能够更好的满足客户的需求。2006年 ，UWC 开始扩展业务至生命科学和医疗技术行业，为生命科学产品如孵化器、消毒罐和实验室设备提供金属制造和分装服务。为了适应业务增长 ，UWC 于2007年在槟城的 Bukit Minyak 成立了第2家制造厂，包括3层办公楼和1栋独立厂房。7年后的2014年 ，UWC 开始涉足重型设备行业，并从跨国公司工业机械制造商 Roma Malaysia Sdn Bhd 获得了第一笔订单，制造用于集装箱吊具的大型金属零件，以用在港口或集装箱码头来提升集装箱。由于业务的迅速发展 ，UWC 在2018年将业务从槟城 Bukit Minyak 的2家工厂搬迁至位于槟城Batu Kawan 的新制造工厂，可容纳更多的机械和设备，以及更多的装配线。同年，管理层成立 UWC Berhad， 以成为投资控股公司来管理旗下子公司，并且成为上市大马股票交易所的上市工具。2019年7月 ，UWC Berhad 成功在大马股票交易所的主板上市，成为上市公司，代码为5292 UWC。经过了超过30年的时光 ，UWC 已经从一家提供线切割机的贸易公司，发展成为一家提供综合工程资源服务的提供商，并且还在不断的扩展着。UWC 的主要业务是从事着制造精密钣金和组装服务，以及制造精密加工零件。所涉及的领域包括了半导体行业、生命科学和医疗科技行业，以及重型设备行业等等。UWC 的客户群分布在北美洲、欧洲以及亚洲区域，而主要客户是来自于马来西亚和新加坡。钣金的制造是指将钣金加工为中间金属产品的制造活动，例如根据客户设计和规格的金属零件。金属产品的制造活动涉及4种主要类型的过程，那就是切割、成型、连接和其他相关过程。而这些过程需要使用各种机械和设备，以根据客户的要求达到高精确度。UWC 所制造的这些中间金属产品，包括了半导体行业的产品、生命科学与医疗技术行业的产品，以及重型设备行业的产品等等。另外 ，UWC 也提供金属零件的增值组装服务，那就是将金属零件组装为机器结构、金属外壳和金属底盘，例如纸模块组装和机电组装服务。或是根据客户提供的设计和规格，将 UWC 自家生产的中间金属产品组装为最终成品的完全组装服务。截至2020财政年，精密钣金和组装服务为公司贡献了总营业额的98%以上。
除了制造钣金以外， UWC 也根据客户提供的设计和规格，提供精密加工服务，以制造精密加工的零件。这些产品是通过 CNC 机械加工过程生产的，可以去除多余的材料，同时保持了低至3微米的紧密公差。截至2020财政年，精密加工零件所贡献的收入占总营业额的7%左右。现在来为各位介绍 UWC 最新季度的财务报表。UWC 在2021年第一季度的损益表显示，营业额从去年的4691万令吉增加了 52.4% 至7150万令吉，净盈利则从去年的1121万令吉上涨了 93.6% 至2171万令吉。营业额的增加主要归因于公司在半导体领域的全球客户需求的增长，以及生命科学行业的扩张所致。至于净盈利的上涨，主要是因为公司有效的成本管理和生产效率。虽然这季度的管理费用和其他费用有所增长，税务方面也比去年提高了将近1倍，但也无阻公司这季度的净盈利增长幅度。资产负债表方面，公司的总资产比起3个月前稍微增加了4%至2亿9166万令吉。从表中可以看出，公司手头上的现金和银行余额增加了许多，比起3个月前多了25% 以上。其他值得一提的就是公司的应收账款和其他应收款有减少的迹象，而从2020年度报表也可以发现，预计减值损失只占了总账款的 0.2% 不到，证明这公司的收账能力是非常不错的。另一方面，公司在这一季度的总负债比起3个月前反而没多少变化，还是保持在5700万令吉左右。从表中可以留意到，债务中最为显眼的就是公司的应付账款和其他应付款了，但是比起3个月前还是稍微减少了，表示这公司还是有在控制和维持住账款的额度。再对比公司的总负债和手上握有的现金，可以发现就算要一次过缴清全部债务也绰绰有余，所以是一个非常健康的资产负债表。至于现金流表 ，Opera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入在这一季度比去年增加了 94% 至3140万令吉。从表中可以了解到，公司的税前盈利比起去年同季上升了不少，加上公司的收账能力表现出色，在应收账款和其他应收款收回了许多现金，所以才使到 Opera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增加了。Inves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则比去年同季降低了 38% 至422万令吉。从表中可以发现，公司的现金流出降低是因为减少了购置固定资产的缘故。Financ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也是比去年同季减少了，录得了1170万令吉的现金流出。从表中可以看到，公司这一季度的大部分现金流出都是用于派发股息，这也就表示着公司非常的注重股东们。总结来说， UWC 是一间制造精密金属产品和零件的提供商，主要围绕着半导体和医疗科技行业。半导体行业和医疗科技行业可以说是近期的趋势走向，越来越多行业也陆续科技化，以迎接 5G 时代和工业 4.0 的到来。而随着2020年初爆发的新冠肺炎疫情，更进一步加速了半导体和医疗科技行业的发展，使到与这行业有关联的 UWC 股价也屡创新高，从行动管制令 1.0 开始时的1令吉左右，攀升至如今的12令吉以上，涨幅超过1000%。所以 UWC 以现在的价格来说， PE ratio 已经超过了100倍，是属于偏高的位置了。另外一点值得注意的就是，由于 UWC 的金属产品主要是由钢铁或铝加工而成，所以钢铁和铝的价格浮动也会对其盈利造成影响。而从这图表中可以看到，钢铁和铝的价格自2020年5月份起就一直上涨着，这无疑会增加产品的制造成本，对公司的业绩造成打击，因此必须要特别关注一下。虽然话是这么说，但是 UWC 的趋势方面还是非常强劲的，所以最后还是要看各位对这间公司的了解程度和信心，以及投资策略了。毕竟想法这种东西都是因人而异的。以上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影片，喜欢我这次的影片，请记得帮我点个喜欢。想要持续追踪我的话，也欢迎订阅我，或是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按赞。那我们下期再见啦，大家拜拜。